你是我独一无二的家人，我会永远陪伴你。一人一狗一个信念，走过的旅程没有终点。上山下海，大风雨浪，只因一句承诺不能断。不是为了掌声，不是为了名声，孩子眼中那一颗生命的种子，小米的脚步走进每个校园，告诉他们爱与责任，不需费用，不管距离，不限人数，这是我们说好的约定。大风大浪也阻止不了这一场关于责任的旅行。没有谁天生就懂得爱，但每个孩子都能学会。小米用它的存在告诉世界，家人不分物种。台风困在七美4点7级浪也挡不住往岸的夜。计算隔天航向率都因为答应了就不能退缩。2个学生也是一场课，上千人的体育馆也要认真。学生列队向他鞠躬道谢，动战的手瞬间就暖了。不需费用，不管距离，不限人数，这是我们说好的约定。大风大浪也阻止不了这一场关于责任的旅行。没有谁天生就懂得爱，但每个孩子都能学会。小米用它的存在告诉世界，尊重动物的感受。它不只是一只狗，学校称它为小米小姐。从台湾到外都的足迹，始终自落在心里的声音。它也许会老，步伐会慢，但承诺不会停下，因为这些种子总有一天会在孩子心中发芽。不需费用，不管距离，不限人数，这是我们说的约定。大风大浪也阻止不了这一场关于责任的旅行。没有责任的同胞，什么都保护不了，但每个孩子都能成为改变。小米用他的一生告诉世界，责任才是爱的核心。不需费用，不管距离，不限人数，这是我们的承诺。你是我独一无二的家人，我会永远陪伴你。